林淑琪，干嘛啦？你猜得出来这是 bird 还是 per 吗？太差了，是 per 呀！嘿，哇哈哈哈哈！要用自己的眼睛和智慧去看事情。我长大以后要做大头家，赚很多钱。我要成为很有用的大人，改变社会。时代变了，每个人被期待该走的路，却还是没变。